媒体不仅仅是传播最快的媒介，更是成了说谎最多的媒介。电视会说谎吗？新闻会说谎吗？这个事实好像让人有一点难以接受。今天我们就来看一看媒体和新闻是怎么骗了我们。Kyle Rittenhouse 的案件成了最近十几天来最热门的新闻。这位18岁的男生行使了他保护自己的权利。在2020年8月份，威斯康星州基诺沙市爆发的暴动中，他在面临被暴徒威胁生命的瞬间扣下了扳机，开枪打死了两个想要杀他的国内恐怖分子。而在当下，这个事件就被媒体瞬间炒成了头条。PolitiFact 网站率先针对这起案件发布了一个新闻稿。如果大家不知道的话， PolitiFact 这个网站是一个 fact check 的网站，也就是说，如果你在网上看到了什么内容，你不确定是真的是假的，那你就上这个网站查一查，它就会告诉你这个是真新闻还是假新闻。这么一个鉴别真假的新闻网站，在2020年8月份发的新闻稿是这么说的，18岁以下的人拥有危险武器是违反威斯康星州法律的。你可以看到，在这个新闻稿里面，这一句话是一个陈述句，在这里明确地表达了18岁以下的人在威斯康星州拥有武器就是违法的。这会让人觉得威斯康星的法律就是这么说的，不会让人产生任何的怀疑。而这个查验真伪的网站是社交媒体一直在看的指向标，只要这个网站说什么是假的，那么社交媒体网站就会利用这个借口在网上审查任何与民主党政治路线相违背的言论。所以这个网站一发布，其他的媒体纷纷效法，也发布了类似的言论。媒体就是这样，只要多家媒体联合起来说谎，就真的很难有人发现他们说的是真的还是假的。人们都喜欢真实，不喜欢被骗。在这里给大家介绍一个最货真价实的基督徒企业 Niji Nails。 Niji Nails 的指甲油真的买不了吃亏，也买不了上当。感恩节马上就要到了，画上美美的指甲油来搭配感恩节的服装吧。登录 NijiLA.com 来选购你最喜欢的颜色。最近他们的 gift set 卖得特别好，节日气息非常浓厚，是感恩季最棒的礼品选择。在结账时输入折扣码 AINews10 就可以获得9折的优惠哦。下面让我们来看看这个骗人的媒体到底是怎么做的。全国的媒体当时都在对这一位男生自我防卫的案件都在陈述同一个事实，就是他的这个年龄拿枪是违法的。这是媒体联合起来传达给所有人的信息，但是事实上这是一个谎言，他是合法持有枪支的。威斯康星州的法律是对枪的规格有一定的要求，只要符合这个要求，17岁是可以合法的持有枪支的。而在这个案件里，他携带的枪支完全符合法律要求，所以在周一的庭审上，法官驳回了对他的枪支指控。The court had modified a little bit, count six, which was the... I didn't.Okay, so, the third element that you have listed there is the dangerous weapon was a rifle that had a barrel length of less than 16 inches and or an overall length of less than 26 inches. We have pulled the transcript, talked and looked at it. Detective Antaramian was asked if this was a short-barreled rifle. He had answered no, he did not believe that it was. That's the only information regarding that. Was the gun offered as an exhibit? Yes.That is evidence. Correct. Enough in itself. Is the firearm here? No? Yes. We can either measure it or you can stipulate that it does not meet what I've stated are the requirements. And if it is out of compliance, if the barrel length is less than 60 inches,or an overall length less than 26 inches, then I'll deny the motion. If it does not meet those specifications, then this defense motion will be granted. We are not disputing that the barrel length is appropriate. Isn't legal?
not a short-barreled shotgun or a short-barreled rifle, yes. Either by barrel or by overall length? Correct. All right, and then count six is dismissed. 从刚才的对话中我们可以看到，控告他的那一方很显然是知道这个答案的，他们根本就是知道这个男生是合法持枪，但是就是法官最后都那么问了，直接的问他们说这个合不合法，他们都不直截了当的回答，还是拐弯抹角的说啊，对啊，这个枪啊不是短管的。一个正当防卫的刚满18岁的少年就这样一次又一次的上法庭，为保住了自己的生命而辩护，而为了那些想要杀他凶手辩护的人，则是千方百计的要让他坐牢。如果他当时没有开枪，那么今天死去的就会是他，他就没有机会站在这里陈述当时发生的事实，而杀了他的凶手还会继续逍遥法外。在法律的面前，左派可以扭曲事实，一直不断地找出所谓的证据来狡辩。而在纽约地区的黑命贵最近也放出了狠话，因为刚刚当选了纽约下一任市长的 Eric Adams 针对纽约混乱的秩序以及安全问题提出了整顿方案，要恢复纽约的警察的力量。I'm going to put in place a plainclothes anti-gun unit to go after the guns and gangs. They go together. Number two, we need to be clear, change the ecosystem of public safety. I'm going to empower my crisis management teams, all of the hot spots in my precincts. Those are locations where you have violence, particularly gun violence. We're going to give them the tools to go on the ground to prevent it, as well as give those young people opportunities, because it can't be just heavy-handed policing.Is giving opportunities. And number three, which I think is very important, we're going to have a real jobs program to look at those areas that are high crime areas and high crime numbers and be proactive on how we go and pull those young people to do precision resources, not only precision policing. 黑命贵主要反对的就是警察呀，这个就是他们当时起家的原因。而这一位当选市长的这一番话引起了纽约地区黑命贵组织头头的强烈反击。这个头头撂下狠话，你敢这么做，咱们就走着瞧，流血事件肯定少不了。If they think that they're going to go back to the old ways of policing, then we're going to take to the streets again. There will be riots, there will be fire, and there will be bloodshed. There's no way that we're going to let some Gestapo come in here and harm our people. Right? We pray for peace, but black opportunities prepares for the worst. 啊？黑命贵也祷告，祷告要和平。他们是怎么做到一边打砸抢然后一边祷告和平呢？如果他们真的是想要祷告的话，就得先知道跟谁祷告，谁是神。基督徒保守派企业迦南美地旅行社就给我们带来了一个非常好的机会，让我们可以深度了解圣经中的场景，带我们去一趟以色列，亲眼去看看那些神行过神迹的地方，亲眼去看一看耶稣上十字架前一晚祷告的克西马尼园，感受圣经中描写的地点，走一趟摩西带以色列人出埃及走过的路。这一趟保证吃好玩好，下面咱们就来看看有哪些地方可以玩。哎，伊森，你想不想去旅游啊？想啊，听说最近以色列有效的控制疫情了，政府从11月1号重新开启了旅游大门，我超想要去耶路撒冷的。哦，真的？好啊，那我们就要找一家行程最棒的旅游公司啊。我知道，我推荐洛杉矶唯一专精圣地以色列耶路撒冷的迦南美地旅游。他们在3月份有一个圣地之旅，去以色列圣经中提到的重要景点，耶路撒冷的哭墙，耶稣祷告的克西马尼园，坐船游加利利湖，住在死海度假酒店，享受漂浮的乐趣。去圣地旅游回来之后，好多人都说，哇哦，我看圣经变成彩色立体的了。而且迦南美地旅游公司这次的行程会带大家去埃及的开罗，去一趟摩西带领以色列出埃及所经过的马拉、以林和骑骆驼登上西奈山，参观世界上最古老的凯撒林修道院，并且还去参观古埃及金字塔，晚上乘坐豪华尼罗河游轮，一边看夜景一边吃晚餐，还有精彩的歌舞表演，真的是物超所值啊。
大家需要详细资料，请和迦南美地旅游的 Pamela 或者是 Wendy 联络，电话18777379937，18777379937，名额有限，赶快报名哦 ！AI News 的观众朋友有优惠哦！真的是非常棒的行程，名额也十分有限，大家抓紧时间打电话来订位子。在这样一个感恩的季节，买一套行程送给父母，或者是带着全家一起出游，去一趟圣地，再回来看圣经，一定是非常不一样的感觉，场景都会历历在目。抓紧时间来订购啦 ！AI News 的观众朋友还有额外的优惠。好，让我们回来看一看喜爱和平、天天祷告的黑命贵，他们干嘛把自己塑造成一个这么善良的角色呢？他们难道不知道，从去年开始？一直以来的骚乱、流血、打砸抢，全都是这群所谓祷告和平的人做的事情吗？他们以为他们只要说他们是祷告的人，我们就会认为黑命贵这个组织非常好吗？这样并不会增加任何的好感度，反而会让人觉得闹了这么久的国内恐怖组织怎么还是没有得到任何的惩罚。得到惩罚就一定是不会的了，因为他们这个组织存在的意义实在是太符合左派的要求了。他们不仅没有得到惩罚，反而得到了从上面来的支持。贺锦丽在竞选的时候就公开支持，呼吁让大家捐款给一个叫做明尼苏达自由基金会的组织。这个组织专门为那些打砸抢的黑命贵提供保释金，一旦这些人被抓了，法官只要认定他有被保释的权利，这个基金会就会直接掏钱，不计一切代价的把这些罪犯保释出来。在贺锦丽的呼吁下，这个基金会很快就筹到了3500万美金，专门用来保释罪犯。而最近有一名被判入狱的罪犯，在这个基金会的帮助下交了保释金出狱，在出狱的短短几周内，他就枪杀了一个人，犯下了二级谋杀罪。Well, having been jailed on domestic violence charges, George Howard posted an $11,500 bail. He did it with the support of the Minnesota Freedom Fund. Now, the Freedom Fund became well known during the riots which followed the murder of George Floyd in Minneapolis. Politicians and celebs got on board as they were posting bail for those arrested during the riots, and Kamala Harris was one of them, evidenced by a tweet from June of 2020. If you're able to chip in now to the Minnesota Freedom Fund to help post bail for those protesting on the ground in Minnesota. Now, with support like that, the Freedom Fund banked some $35 million and continued to bail people out, stating if a judge determines a person is eligible for bail, they should not be stuck in jail because they don't have the same money others do. Now, one of those bailed out was George Howard, August the 6th. A few weeks later, there was a road rage incident. Damian Ortiz was shot and killed.Howard was arrested and charged with second-degree murder. The Minnesota Freedom Fund acknowledged supporting Howard's bail. 这个人之前犯的罪是家暴，被保释出来几个礼拜，马上又杀了一个人。如果没有贺锦丽这样公开支持，呼吁大家捐款给这样一个保释罪犯的组织，那么这个人就没有钱被保释出来，那个被他枪杀的人也不会就这样无缘无故的死掉。这个基金会到现在为止保释出来的人已经不计其数。这就是他们口中所谓的公平。别人进了监狱有钱交保释金，这些人没有啊，所以他们要公平的机会，他们就算犯了罪也得被保释出来，这就是左派所谓的公平。但是公平在其他的地方适用吗？不支持左派政治正确的人有没有权利表达自己的心声呢？在 Kyle Rittenhouse 为了自卫枪杀了两名暴徒之后，他的家庭就面临着巨额的诉讼费用，于是他们在网络上发起了筹款活动，希望大家可以伸出援手来帮助他们渡过难关。一名警官在看了现场视频和一系列的证据之后，认为这个小男生在当下的选择是完全出于自卫，于是警察就在网上匿名捐款了25美元，并且写下了鼓励的话语，希望这个男生可以坚强起来，面对未来即将到来的种种官司和法庭。就在他捐款之后，马上他的行为就被人发现了，因为他使用的电子邮件是他本人的。尽管他在捐款的时候是匿名，但是很快就被人查了出来。仅仅就是因为他支持这一位男生，仅仅就是因为他写下了鼓励的话语，以及捐助了25美元，
这件事情就触碰到了左派的底线，因为在这件事上他的政治不正确，他被他服务了19年的警察局开除了。 Kelly was fired for giving money to Kyle Rittenhouse's defense fund. Rittenhouse is accused of killing two Black Lives Matter protesters last year. Kelly's $25 donation was done anonymously through a crowdfunding site. His name surfaced after a data breach. In my mind, I thought it was going to blow away. We have a 24-hour news cycle, and I thought that I'd come back to work the next week. Kelly found himself in the national spotlight. His donation accompanied by these words, quote, "You've done nothing wrong. Every rank and file police officer supports you." It was a simple donation, simple words of encouragement from one person to another. But nothing about this was simple. The Norfolk city manager called the comments egregious. I thought that my comments weren't egregious. I didn't think that they were terrible. I didn't think it was going to be that big of a deal. Kelly has filed a grievance with the city to get his job back. He's now waiting to have his hearing. Can you understand why someone would take offense to what you wrote? I believe that in America, everyone is innocent until proven guilty. I think that there is a lot of video evidence that shows a case for self-defense, and I think that he should have his day in court. 什么叫公平呢？我有没有权利去支持一个我想要支持的人呢？ Kyle Rittenhouse 的案件是最好的一个自我防卫的例子，而他的一切保护自己的行为，现在在媒体的口中变成了极端右派的白人至上主义。而这一位刚满18岁的男生正在面对的东西，大部分人都没有经历过，我相信也没有勇气去经历。而他也的确被发生的这些事情吓到了，现在有创伤后应激障碍症。而现在对他的审判是在审判一个自我防卫的权利。当我看到有人来对我的生命威胁的时候，我有没有权利来保护我自己？如果这个男生入狱，那就代表我们没有行使自我防卫的权利了。当我们遇到生命被威胁的时候，就只会面对两种下场，一种是被杀，一种是坐牢。这位因为支持这个男生而被开除的警察正在举办一个筹款活动，大家如果有感动的话可以捐助一点点金钱，或者是在网站上给他写一条鼓励的祷告。我也会把这个小男生的网站放在下面，网站上有他整个故事的经历，也有给他捐款的方式，有感动的大家可以自行浏览。那么大家对于美国的现状是否满意呢？媒体骗人，乱带风向，港口堵塞，通货膨胀，强制疫苗，总统健忘，汽油上涨，收入下降。根据盖洛普最新的10月份的调查报告显示，民众对美国的满意度为 23%， 不满意度为 75%。 白宫参谋长对这件事儿就挺不理解，怎么能不满意呢？我们现在整个美国的情况比一年前川普在的时候好多了呀。他说这段话的视频实在是太有意思了，可是不知道为什么这段视频在短时间之内被全网删除，找不到了。本来在推特和 YouTube 上面有好几个视频来源，等我过一会儿再去看，全部都被删除，完全的被封杀了。我不明白这段视频有什么好封杀的，左派说出这样的话不是已经见怪不怪了吗？只是娱乐性质非常强，但是现在找不到了，只能讲给大家听了。这个搞笑力度瞬间就折扣了 80%。 不过呢，他在视频里面说的是，美国现在存在的其实都是一些很小的问题，不管谁执政，问题总会是有的嘛。那有问题怎么办呢？我们就来慢慢的解决，慢慢的突破。但是你要是看总体来说，我们比去年的时候简直是好太多了。我不知道他是怎么感觉出来的，他还在视频里面很骄傲地说，美国是全世界唯一一个让5-11岁小孩打疫苗的国家和政府。在发出这个号召没几天，就已经有几百万的小孩子注射了疫苗，他们对这个进展的速度是非常非常的满意。哎呀，会不会就是因为他说了这个，所以这段视频被删除了呢？不知道了。但是在这里奉劝大家，不要给小孩打疫苗，不要给小孩打疫苗，不要给小孩打疫苗。重要的事情说三遍，因为新冠肺炎对小朋友造成的致死率比流感还要低10倍，强制疫苗只是为了达到政治目的而已。拜登自己的儿子吸毒吸的智力迟钝，牙都要掉光了，他连自己孩子的健康都不顾，他也不会为了你的小孩身体健康给出什么有用的方案，一切都是为了政治目的而已。不要拿自己小孩的健康开玩笑，
健康失去了，没有什么能够弥补回来的。好，非常感谢大家收看我们今天的节目，那到了晚上呢，依旧会为大家播出我们的看看留言吧，也欢迎大家在我们的频道下方积极的留言，如果你的留言很精彩，会被我们放在第二天的看看留言吧环节里面跟大家一起来讨论分享哦。欢迎你的收看，我是弗丽莎，我们下次再见。